观众朋友们，4月17日，由奥克兰大学中国硕士博士联谊会及公派学生学者联谊会共同组织的中国功夫自卫防身术在奥克兰大学 Epson 校区举行。中国驻奥克兰总领馆教育领事房东波及陈雅伟参加了此次活动。下面请看本台记者发回的现场报道。这次呢，我们硕博会和公派学者联谊会呢一块儿组织了这次中国功夫自卫防身课的活动。那这次活动呢，其实我们主要是面向留学生，因为大家都知道前段时间呢，两个留学生陆续的被袭击，这个引起了好多的恐慌。那我们学联呢也组织了这个 public meeting， 向社会各界传达了我们的声音。那这个活动，中国功夫自卫防身课的活动是这个的一个延续。那我们呼吁各界关注我们的同时呢，我们也想让我们从我们的学生自身做起，然后提高我们的防卫意识和学习一些防卫本领，然后从我们自身保护自己。我觉得这次参加这次活动的话，给中国的学生很多的一些信心，就是说在碰到危机的环境当中应该怎么处理。我们不是要以暴制暴，我们只是想要怎么样去保全自己，这是一个自卫。所以我觉得今天的课程的话，应该给在座的很多女生一些帮助。今天的学生大家都热情都很高涨，然后呢这种需求心理也很旺盛，大家都很想学一些实用的东西。咱们教这个东西的目的最早说了，咱们不是说教人打架，是为了解脱，制造逃跑的机会，是这样。所以大家理解这个东西呢，不要理解为就是我非得跟人家对抗怎么样，不是这样的。所以今天的学生的表现呢，我想应该还算比较满意吧，还算比较满意。